响，特别严重。响是吧？你挠我听听在哪？像刹车盘似的。应该刹车的声音。但是我打方向感觉很大。能动还加动。你们别动了，别动了，等我过来，等我过来，越忙越车了，等我过来。你不会又把手刹拉住了吧？手刹车拉住了，我怎么感觉车不走咋回事？哎呦，怪不得，他自己锁了。我操！没有，这次没有，我挂上锁了，挂第4了。应该不是扳轴的声音。你动。你让开。那啥？你下来。听着像在，哎呦，像在这个位置，像在这一块。那他们不是真的是扳轴的问题吗？没事儿，你背了一个扳轴。我操！停的这个位置，跟他拍的很好的。你先出来吧。对，我先试一下啊。挂档，你怎么老不挂档？挂了。哥，你先等哪呢？徐东，你等我一下吧。出来，到。等，你快走，让我过。你太重了，这刹软。主要是太重，这边太重了。哥，你别动，等我来。这个车子，我看在沙漠上不停飞得很快的，一停下就完蛋了。哥，哎，你讲现在这样，现在还能动。先别动，先不要动，这个地沙特别软。对。现在唯一的办法，我们先放气。啊，对。还得再放气，先下来，放气扳手拿来，熄会儿火，窗户关起来，让车子凉会儿。不要熄火，说错了。哦。休息一会儿，让车子凉一会儿。我现在在想是哪个声音，哪个地方响。现在没事，等会儿检查嘞。那个放气扳手拿出来。没关系，哥，对不起。都快烂了，都快。我不吃这个，好人哦，我不爱吃。我能吃了一块。差不多了，应该差不多。哎，正好一点儿。你这样，现在挂4驱，让我挂上锁。后锁。对。然后毛豆。先把方向打一点，也就这样，一速4驱。对。然后测速锁。锁已经挂上了。锁还没关上吧？挂了。防滑关了吧？关了。确定啊，全部都确定。都。那你现在先方向往右打，到的方向往右打，动一下打一点，动一下打一点，给一点点打一点，打方向，再打一点，别加油，轻，好，来慢慢来，方向给过来，方向打过来，打，哎，到，这么往这打，对，往这打，过来一点，到，慢慢到，哎，好。你轻点加油，对。某家有了，自动好了，过来，方向打过来，有个扳手，要不要扳手啥的？是石头啊。不是你要不要个扳手啥的？敲一敲。等会儿你先开到这里，我开过去了。轻点加油，好。下去直接让他干下去。哎，是不是半轴的问题？应该不是扳轴。你方向往那边打，看看。打死我看。
没问题，没问题，先下去，啊，先下去吧，先下去。